实战定了。那怎么应对？你先听我分析。你先重新确定你的目标嘛。你的目标是今年第4季要提交申请，而且被理想学校录取。这个第4季你一定要生出东西来给学校看。而我们刚刚说的，根据过去的经验，安全备考的周期是不是4到6个月左右的时间，对不对？新型考试你现在也不知道什么时候开放。如果真的开放的时候，你旧的考试不会被立刻撤掉嘛？并行期至少会到今年底，刚写的是 early next year， 对不对？所以并行期可能会到明年初，对不对？所以你就不要再观望，你的目标经不起你的观望，你的目标就是年底的时候被理想的学校录取。你在观望，学校也不会等你，对不对？所以你就不要去想说什么我是不是要他等一下，等那个新考试出来去考新考试，不用想那么多。你现在就开始着手准备考试，你的目标是被学校录取。所以就算考试变，可是你学校的申请时间不变，你应该是以学校申请时间为重要为这个决定点。第二个，不管你考哪一版，阅读能力跟逻辑思维永远是重中之重。你不会说突然换了一个考试，你的逻辑能力就变强了，你该练的还是要练，该加强还是要加强，对不对？就算你以为未来可能会消失的 SC， 它背后的句子解读还是残存在什么地方？还是残存在 CR、RC 的长难句，还有 IR 里面的那个选项。所以这些东西仍然重要。所以不要觉得好像我现在学这些东西，未来就会浪费掉。因为这件事而改变你的准备策略，你该准备什么还是准备什么。那你未来去哪个考试，你现在学到的东西，这些能力都不会突然消失。第三个，如果你真的一直在观望的话，还不如你就是在真正找专业资源，对不对？设计贴身规划，就像我刚刚讲的，所有的盲点、解题思维都帮你重新调整好。再来，中间考试有任何的变动，有任何的更新，你个人的考试策略要怎么样根据这个更新来调整，我都可以及时的去帮你解决。如果里面内容任何调整，我们所有的课程内容都会同步更新去支援。好，所以你就不会像无头苍蝇一样乱窜。不要因为考试而观望，因为学校的 deadline 没有改变，这个时间点就是你今年申请的决定时刻，再拖下去，我们就要变成明年申请，后年出去。那没有人想要这样子，对不对？所以就不要再观望了。好，不要因为这样而非常焦急。我们为了这个考试做了什么样的应对？这是我们新的 GMAT Terminator 新的课程的特色，就是以前只包 verbal， 现在我们价格不变，我们包全课。现在呢，我们是有 verbal， 有数学，也有 IR， 而且我们加入了生力军 KH， 大家都很熟悉，对不对？贪食蛇里面的每日指定练题的这个精华，跟钟姐这边的强项叫做个人化读书计划设计的精华两个融合在一起。所以接下来你会看到的是课程，我们的训练分成4个阶段。第一阶段就是我们刚刚讲的 SOP 训练，第二阶段是什么？速度训练，第三阶段是稳定度训练，第四阶段是模考训练。我们所有的读书计划都按照这个来排。我们每一天都会分别有数学、verbal、IR 的部分指定的练习题组。好，然后每一道题都有我跟 KH 的亲自讲解。不管你是个人的问题，或个人的这个读书计划的问题，或者是你是题目考点的问题，或者是我们整体读书计划大方向的规划，都会有我们 KH 来亲自执行。具体会长什么样子呢？这就是确切的考试时间点。记住了，这个点就是最后的时间点。过了这个点，可能你要想的就是明年申请，后年出去了。5月6号开始，我们前2周会密集的把 CR 跟 RC 中间的观念上完，然后呢，这3周就会是每天执行 CR、RC 还有数学的这个第一阶段的训练。好，然后接下来第4、第5周的时候就开始加入 IR。那后面我们实际的每日的训练才能长像这个样子。这是我们接下来的课表。好，那都是全部线上上课。我们线上上课不会1连上4个小时，我们都会是2个小时为主，每1个小时休息15分钟。好，不会让大家上得太累。除了上课之外，我们的每日训练菜单会长什么样子？一开始来参加课程的时候，会有一次我跟你的1对1的面谈，我会帮你去拉刚刚你所看到的点线面的时间轴，了解你的申请状况，了解你的 deadline， 了解你过去考过几次，跟你的心态，然后帮你设计什么时候该考下一次，以及后续的几站该怎么去准备的读书计划。我们会有3次面谈，那后续的面谈就会是什么？根据你上一次面谈和这次面谈之间的这个准备状况，你的学习状况，帮你去设计下一个阶段的读书计划。在第一个阶段，我们可以看到前面的3周我们会有核心能力的训练。如果你提早报名，我们在开课之前4月中会帮你去检测你的阅读能力，检测你的文法观念，检测你的单词量，根据这个帮每个人安排不同的阅读训练。比如说你阅读能力在1200，我就帮你安排1300的文章来去每天练习读。比如说测出来你的单词量大概在小学5年级，我就帮你安排6年级到12年级的单词，先让你把它背完。好，我们会在开课前的2到3周开始，你只要一报名，就会先帮你去做个人的检测，然后帮你去安排适合你的就是前导训练。当然还有核心数学观念，这个 week 1指的是5月的第1周。我们的5月第1周呢，除了上课之外的每一天都会有 CR 6题搭配上 RC 1篇，由 Dustin 亲自主体用上课的方法来讲解，让你平常做题的时候，事后可以去对照流程是不是跟讲义的流程、跟上课的流程是一样。数学的部分只有 KH 亲自去讲解12道 PS 跟 DS 的题目。持续了3周之后呢，当我们 SOP 固定了，我们就要进行第2阶段的速度训练。这边我会把量加到 CR 10题、RC 2篇。好 ，KH 这边也会是一样的12题，由他亲自讲解。第3阶段的大量做题稳定度，这个地方也会是由我跟 KH 亲自讲解，它会持续3周。最后再考这边还会加入了 IR。为什么 IR 最后加？因为 IR 背后的人一起就是数学跟 verbal 的综合。我们前面一定是先把数学跟 verbal 稳定好之后 ，IR 才会在最后加上去。好，然后最后 IR 会有我跟 KH 合力讲解 ，KH 讲解的是偏 verbal 的 IR， 偏数学的 IR， 我讲解的是 verbal 的 IR。然后呢，这些东西都弄好之后，最后在考前的1到2周，我们会进入模考阶段。每日模考做到训练、提升纪律、调整心态。好，这是我们的每日训练菜单。我们每天都有固定的题目、指定的题目，会有讲解。讲解完之后有讨论区，可以让你你不懂的问题可以及时获得解答。那如果你发现你不是考点的问题，而是做题习惯上的问题，你也可以直接私讯 KH 跟我们也会直接回答你要怎么去改变做题习惯的问题。我先看这边的问题，第一个，要考新制还是考旧制？很困惑嘛，对不对？其实我个人认为，你现在还不知道新制什么时候出来，所以你现在先不要去想说，我从今天开始不读 SC， 这样做最蠢了，不要见风使舵这样子。OK， 今天还是维持正常准备步调，该读的读。万一新制出来是在你背完之后，你不就尴尬了嘛？好，所以现在先不要想太多，
如果你来参加终结者，我会帮你评估说你应该考新制还是旧制，怎么评估？来，我示范一下哦。像这位同学，这同学各位可以看到哈，这个 ESR，假设我要帮他评估是考新制还是旧制，你可以看到新制里面 IR 的比重权重变高了，它的强项现在权重占1/3了，不是像以前一样独立积分了。第二个，这位同学你可以看到新制刚好把他的短板 LC 拿掉，把他的长板 CR 跟 RC 留着，所以他适合考新制。再来，这位同学他的做题时间只有在最后一个阶段稍微的比较短，但大部分的时间还是维持在正常的，他并没有到最后突然很多题目没写完，所以新制对新制来讲，时间上可以更好应付。那有机会在新制 size 比较短的情况下，有机会可以有时间会去检查。所以这位同学而言，他完全适合考新制，他反而新制帮他拿掉了作文，帮他拿掉了他不熟悉的 LC，把重点集中在他的 IR。但这位同学呢，我们来看这位同学，像这位同学 IR 哦，就是普普，所以5分大概是世界的平均了。所以呢，如果是他新制把 IR 权重提高，这件事对他来说是 neutral，就是没有正也没有反的效果。那各位可以看到他在这个地方3个能力都差不多，所以他拿掉了 LC 也没有什么正或反的效果。你可以看到的是他的做题时间很明显，他的阅读速度不够，他可能在考试后面有大概8到10题以上都是很赶的。所以像他的情况，他考新制可能会压力更大。为什么？因为他将会面临到更吃阅读能力、更吃阅读速度，他没有了可以省时间的 LC， 他反而还要面临的更会吃他阅读速度的CR 跟 RC。所以像这位同学，你看这种情况下的话，我就会觉得他先不用想说新制还是旧制，你可以先考旧制，但是你一定要加强你的阅读速度，就不要去想说什么新制可以帮到你什么东西。像这同学，他最后就算给你机会给改答案，也没有办法改了，连现在题目都没有时间做，还哪有什么机会改答案，对不对？行，那像这位同学 IR 非常非常烂，但我个人觉得这个烂不是真的烂，是他已经心态崩解了。大家看得出来吗？这什么鬼？请问这是不会做题是不是？这很明显是心态崩解的，这没有在认真做。所以你要说IR烂也不对，但我会说他心态真的很烂，他根本不想做了。那你可以看到 LC 的时间是相对较高，所以他考新制就稍微不利，对不对？他就等于说是把最强的那部分拿掉，然后反而去撞这他最烂的2部分，而且重点是他的阅读速度明显偏烂。所以如果只留下 CR 跟 RC 的话，反而最后会更花时间，对吧？所以像他这种情况的话，第一个考新制是不利的，然后第二个就是他的整体的这个做题速度也不够快，所以整个 pace 也没办法控制好，所以他反而应该是 stick on 旧制，强化他的 LC，就是让他的 LC 变得稳定，还有就是加上他的阅读速度，让他在旧制里面至少这个阶段可以扳平。如果你来参加中介，根据你实际的这个就是 ESR 的状况来去判断你比较适合考哪一种考试，让你后面的准备比较不会慌张。不管你是考哪一种版本，我们终结者都有完整的课程跟专业的知识。虽然我们刚看到我们的终结者现在是集中在以新制的设计，但是我们也提供完整的 LC 课程的支援。你说跟当时年1、2面谈会讨论什么？在第1次面谈，我们会根据你的个人状况去帮你去拉更点线面的读书计划，而在后面的第2次跟第3次面谈，就会回顾你过去3到4周的备的状况、时间的这个安排，去检查读书计划的落实率是多少，然后呢去帮安排接下来到下一次面谈2到3周之后这段时间的读书计划，然后根据平常的这个做题能力的短板，比如说你的某些文法比较不好，比如说你的某种逻辑能力比较差，某种题型能力比较差，帮你去安排特殊的任务。OK， 那做的比较不好，就要帮你安排特别的文章跟单词来背，这样子。3个面谈之外。跟 Dustin 跟 KH 问问题，我们中问题分流成2个。第一个跟特定题目相关的考点知识点，我们会有讨论区，好 ，KH 会亲自在讨论区回答关于题目考点知识点的问题，或是跟考生的个人状况或读书计划相关的问题，你可能可以直接私讯我跟 KH， 我们会直接按照你的状况帮你调整读书计划。报名之后服务会持续多久？我们会在刚看到那个时间轴有看到，第1周的地方就会有第1次的面谈，第5周会有第2次的面谈，第9周会有第3次的面谈。我们刚刚讲的这个讨论区发问考点、发问题目跟私讯个人化调整，文字私讯个人化调整，它会直接持续到明年的1月15号。OK， 这也就是第22期的考生，会持续到1月15号，其实就是持续到你的大部分学校的 deadline 之前，这样我们就可以持续保障你的读书的计划是有获得我们的调整。那跟之前同学到底差别在什么地方？其实就是第一个，费用完全不动，这次不调整就是所有的费用，但是我们给大家多出来 IR， 多出来数学英语限制有 verbal， 我们现在是完成了真正的全科的终结者。但我们人数一样限制，因为大家都知道终结者里面有很多都是需要 KH 跟 Dustin 个人化去调整的地方，所以我们人数一样是有限制的，25个人才能维持品质。那我们目前唯一一个针对新制完全设计的课程，所以大家不用担心，我们会有根据之后更新的考试状况做调整。那同学说之前上过的话，那参加新版终结者，好，那你是 S19之后，好，同学，请你跟 Emma 联络，在终结者赖账号跟 Emma 联络，你可以跟我们申请旁听全套的新课程，也就是我们全套的这个解题的影片，还有就是来上我们的直播课程。OK， 我们只会去着收一些作业费用而已，就不是让你可以完完全全有最完整的 cover。好，我们会照顾到这些考生。对，那当然，如果你选择课程完整的终结者课程，可以让你把 S 的观念加强，所以各位完全不用担心。